当你晚上饿得睡不着的时候，夜宵会带你杀出重围。魔鬼辣必须得有，魔鬼辣的第一口你们先吃。胖东来绿豆糕，很绿豆糕，来口肉。这个辣度跟新疆的爆辣炒米粉比起来还是弱一点。哇，再来一个什么？你们挑。再来一个冰激凌吧。哇，脆脆的，上面瓜子仁蛮好吃，有一说一，非常舒适。哇，这个时候我猜你们想吃这个了，开心果蛋挞。虽然开心果没有那么开心果，但是有开心果的味道，开酥很棒。既然这样，我们趁热打铁，再一个迪拜巧克力，来个巧克力。哇，非常的巧克力。它里面有巧克力的，有巧克力流心。再来口里面的鸡肉，我这鸡肉巨嫩，这炒米粉还可以。我猜你们想吃，再个冰激凌。这个冰激凌不能放太久，它是个五角星。非常冰爽，跟吃冰块似的。哇，冰冰凉凉，再扒拉一口，哇爽！它这里面用的西芹，在新疆用的是毛芹菜，会更好吃一点。但这个辣度怎么说呢？就还好吧，挑干净了。接下来我猜你们应该想吃这个烤包子，这个得趁热，不然等一下凉了。来一口，非常不正宗的烤包子，就非常普通，裹满红油，发挥它的最大作用，有意思到了就行。反正这个烤包子真的差太多了，馋千层了吧？敬我们的友谊。丝滑，非常的抹。相信你们比较期待这个黄黄的，有点往外流了不？咸甜涌动，非常爽。再来个安曼卷，甜了滋儿的那种。这个其实它现场吃的状态非常好，但这个是我回来之后有稍微在冰箱里面放一下，状态没有那么到位。这个不怪人家，这怪我。但是主打一不浪费，好吃还是好吃的。来一个白托，我之前偷吃一个，我觉得挺好吃的，说实话。非常的舒服，外面很脆，里面很丝滑，又有坚果香。讲解交给弹幕。再来一个纯抹茶的白托，哇，看这个层次感。纯苦型浓郁抹茶白托，它这个是很苦的，但是它不会说苦到让你不适，苦到很适，很舒适，那种白托的糊嘴感。一口带走。用料很扎实的这个白托，牛的。清空冰箱计划圆满完毕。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点赞关注支持一下。下期吃点啥？